现代台语版圣经以西结书第43章。了后，迄人带我去东的门，看咧，以色列上帝的阳光对东边来，伊的声亲像大水牙涌哗哗吼，对，因为伊的阳光发出光彩。这个异象，甲以前我所看见上帝毁灭耶路撒冷的异象，以及我伫加巴鲁河边看见的异象相款，我就趴落涂骹。上主的阳光对东门进入圣殿，上帝的神甲我举起来，带我入去内庭，伫遐。我看见上主的阳光充满圣殿，迄个人徛伫我身边，我听见有一个声对圣殿甲我讲：“人子啊，这是我的宝座，是我的脚点，我要永远住伫以色列人的中间。以色列人甲因的君王袂用得，搁因为拜偶像行淫乱。”也是因为君王的尸体亵渎我的性命，因将王宫的户顶起挖我圣殿的户顶，搁将王宫的门条起挖我圣殿的门条，因甲我的中间共单架一堵墙，因用这个通掩护的事亵渎我的性命，所以我发大受气，甲因消灭。但因袂用得搁拜偶像，搁着将君王的尸体徙离开我圣的所在，我就要永远住伫因中间。人子啊，你着将这个圣殿的设计指示以色列人，互因让圣殿的大细，对安尼会晓为家己的罪恶感觉见笑。因若为着家己的行为感觉见笑，你着将这个圣殿的设计、款式、出入口所有的设计甲规例、所有的款式甲条例，拢甲因讲。你着伫因的面前将这个写清楚，互因通照这个圣殿的设计甲规例去做。圣殿的条例是安尼：圣殿着起伫山顶，圣殿的四周围是至圣，着会记得，这就是圣殿的条例。这段的寸尺是：这段的基座悬50公分，宽50公分，四周围有盾，宽25公分。第二层基座悬1公尺，宽50公分；第三层基座悬2公尺，宽50公分。露台就是上顶面站，悬2公尺，顶面有翘起来的四支角，悬50公分。露台长甲宽拢是6公尺，是四方的。基座的长甲宽拢是7公尺，是四方的。四周围有盾，宽25公分。基座四周围宽50公分，上这段的屐仔往东边。至悬的上主对我讲：“人子啊，下面是有关这段的条例。这段做好以后，着伫这段顶面献烧化祭、朽献祭的火。你着牵一只牛公仔，交互侍奉我的祭司，就是利未支族撒督的后代，献做赎罪祭。我至悬的上主安尼宣布：你着摕牛犅的血，
我这段翘起来的四支角，伫露台的四角头以及四周围捅出来的臀，你着安尼做来洁净这段，互伊清气。你着将赎罪祭的牛犅仔带去圣殿外面，伫指定的所在烧掉。第二日，你着献一只无瑕疵的山羊犅做赎罪祭，洁净这段，亲像用牛犅仔洁净这段共款。这段洁净了后，你着牵一只无瑕疵的牛犅仔，甲一只无瑕疵的绵羊犅，来到上主面前。这时着耶盐伫因的身躯顶，将因做烧化祭献予上主。连续7日，你着逐日献一只牛犅仔、山羊犅甲绵羊犅做赎罪祭，这精生拢着无瑕疵的。这7日内，祭司着逐日为这段行洁净礼，互伊清气，家伊分别做圣。第8日，祭司着伫这段顶为人民献烧化祭甲平安祭。安尼我就要接纳恁，至悬的上主安尼宣布。